山口百惠年轻时并不多见的六张照片，其中穿睡衣让人眼前一亮。文奇文解密山口百惠，1959年1月17日生于日本东京都涩谷区惠比寿，日本影视演员、歌手，13岁出道。8年的娱乐圈生涯让他红遍东南亚，21岁毅然息影。同年嫁给日本男星三浦友和，他共出演了30多部影视剧，30多张单曲，无数个记录，是日本乃至亚洲当时最炙手可热的3栖明星。现在来一组百惠年轻时并不多见的6张照片，其中穿睡衣让人眼前一亮。山口百惠穿着和服的唯美瞬间，她的举止投足间散发出迷人的温婉气质，清纯的面容令人为之心动。实际上百惠不仅在影视表演十分出色，而且她自己本身唱歌也是唱得特别好听，她的嗓音富有磁性，浑厚当中充满着强劲感，她把最辉煌最明亮的自己奉献给了万千歌迷，才有如此悠长的怀念。山口百惠穿着睡衣的灵动瞬间，欢快的笑容，旋转的舞蹈，无疑是青春无敌的美少女。百惠在很多人的心里是永远不会老的，她那清纯的面容，浅浅的笑容，俏皮可爱的小虎牙，显得美丽又善良，让人们觉得她就是日本美好年代的象征。山口百惠与三浦友和相视一笑的瞬间，百惠青春美好宛如一朵盛开的樱花，她的美丽来自于她的迷人的气质，来自于她是个知足的女人。三浦则俊朗非凡，她始终给人一种如沐春风之感，难怪百惠会为其倾心了。21岁正值巅峰的山口百惠，在日本武道馆舞台上像仙女一样出现在大家面前，伴着万千歌迷的泪水与呼喊，百惠将麦克风永远留在了舞台，宛如樱花在盛放之际凋谢，被称为樱花之神，留给世人绝美的瞬间。1980年11月19日，山口百惠和三浦友和举行了婚礼，婚后出版了自序传《苍茫的时刻》。二人婚后育有2个可爱的儿子，长子三浦佑太郎，次子三浦贵大。图为百惠与三浦的结婚照，画面温馨唯美，值得他们夫妻俩珍藏一辈子。注：奇闻解密原创文章，未经允许不得转载。图片来源互联网，版权归属作者。